在中国的西南有一条路，它被国家地理称为中国的景观大道，有无数的人都把这条公路当作自己一生的梦想，它就是318国道川藏线。川藏线上一路景色壮丽，有雪山、原始森林、草原、冰川和若干大江大河，几乎囊括了藏区能够看到的所有景致。第一，一路上会经过14座4000米以上的山峰，从成都开始一直到拉萨，川藏线上依次盘踞着折多山、高尔寺山、剪子湾山、卡兹拉山、海子山、东山达、米拉山等14座海拔超过4000米的山峰，其中有两座海拔超过5000米。第二，一路上会经过五大江河，从成都出发走上318国道，就开始一直沿着大渡河向前走，一路上还会经过金沙江、澜沧江、怒江、雅鲁藏布江。第三，稻城亚丁，这里有独特的地貌和原生态的自然风光，纯粹的景致在地球上近乎绝迹，因而被国际友人誉为水蓝色的星球上的最后一片净土。第四，怒江72道拐。怒江72道拐并不是什么景点，但是几乎所有第一次路过此地的人到达路途制高点时都会下车做停留，希望能一睹及荡气回肠之风采。第五，然乌湖。天堂有泪，化作柔情然乌水，绝美的然乌湖宛如一个静美的女子，让人把浮躁的心沉到最低点，也让人被她的强大魄力震撼。第六，来古村。在西藏最美的湖泊然乌湖旁边，坐落着一个世外桃源般的小村庄，叫来古村。这里牛羊出户，鸡犬户鸣，田园阡陌，佛塔桑烟，一派圣境。第七，林芝。林芝，藏语指太阳升起的地方，林芝是少有人涉及的净土，有西藏小瑞士之称。这里风景旖旎，雪峰林立而又山清水秀，悬崖飞瀑，花海，既有磅礴大气，又有江南的秀美。第八，拉萨，梦想的终点，蓝天下的布达拉宫，大昭寺门前朝圣的信徒，色拉寺激烈的辩经，都让人感动不已。看完川藏线上的这些美景，你心动了吗？江西德勒，我是卓玛，我们是做香港、澳门、台湾以及海外华侨同胞到西藏旅游的旅行社。如果您想到西藏来旅游的话，欢迎联系卓玛，我的微信号是418992，我的邮箱是卓玛1991@gmail.com。